原版安装，这个安装说句实话，红帽官方不是很推荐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红帽官方认为啊，就是说我光盘里这些程序 RPM 包其实已经很好了啊，也很全面，我该用得着的这些东西都经过测试的，很好用啊。但是我为什么还要提一下原版安装呢？原版安装在生产一线应用还是挺广，50%吧，50%用原码，50%用亚姆，是吧？说这东西为什么呢？因为真正人家这些第三方这些公司，什么阿帕奇、NGX， 人家开发出来的这个软件包，就是这个格式的源代码格式，并没有改成 RPM。这 RPM 是红帽做的这个二次开发、二次编译啊。那么在企业里有，如果有些包你发现光盘里的确没有，渗透的源上也没有，匪刀也没有，红帽压根就没弄这个。但是你又想用这个怎么办？你只能上它的官网去当这个源码包，它一般都是这种 .gz 压缩格式的啊，解压出来之后一般是一堆文件，装的时候也很麻烦。为什么麻烦呢？你要去就是配置很多东西啊，配置.config 去配置很多参数，这些东西那一般要看帮助啊，挺费劲的。这个咱们比如举个例子吧，比如说啊，我这是阿帕奇的官网，是吧？这是 NGX， 咱们上 NGX 官网看一眼 NGX 的。其实厂商它设计出来就这种软件，你们 download 的，你去下载它的源码包，你会看到它大部分的都是，当然这都是老外的东西啊，所以都是英文的。你要是英文你看不懂，你装个什么插件什么的都能看啊，翻译成中文的，比如这 mirror 这是镜像。你去看啊，阿帕奇有很多那个，阿帕奇不光是做网站外部服务器，它很多这种程序。你比如说它都是这种 .gz 的啊，你比如 NGX 最新现在到 1.9 了，是吧？这个包你如果下，你发现什么，它都是 .gz 的啊。咱们举个例子做一个吧。而且一般安装这个源码包啊，咱们不会在最新的环境上。为什么？企业生产环境如果是用这种环境，一般是在6上，一般是在6上啊。所以这个课你真正要想听，你得找运维的课。你看我运维的课一般什么 Nagos、Oracle 这些都在6上讲啊。企业很多它更新没有咱们讲课这么新啊，很多这种都是在源码包啊什么的，企业这种服务不是红帽这种服务的，都是在6上去玩啊，都是在6上玩。那么装源码包的程序也非常麻烦。我找啊，应该是6上。NGX 哎，这儿呢，你看啊，首先这包我这应该是在这儿 NGX 哎，这儿呢，是吧？这包你从网上荡下来啊，你得给它拷上之后，第一步干嘛呀？先解压啊。NGX 解出来以后你看一眼，解出来以后你看啊，这就是个文件夹嘛，是吧？进这文件夹你看一眼，这里边一堆文件，来这么看直观一点啊，说这一堆文件怎么装啊？一般是用这个.configure 啊。这里边有的同学老师，这怎么装啊？装你要想直接装啊，进去.config 直接就能装。但是你这么装肯定有事儿，为什么呢？编译安装，你在安装之前必须编译什么呢？编译一些参数。什么参数啊？比如说这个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说我这软件 NGX 嘛，我要装在哪儿？你要不指定，它用默认的不一定装在哪儿，它默认的是哪就是哪儿。我属主是谁？你要不设定，默认可能是 nobody 啊。我要装这个软件，我还要加载某些模块。你要是不加这参数啊，这模块就不加上了，它不给你装，很麻烦。那真正在企业一线的，你说我一定要装怎么办啊？一般是看 readme， 它这个文档里一般啊，哎，大写的啊，有一 readme 文件，呵，得 ，NGX 还偷懒，它不写，正规应该是写，然后一条一条参数对应什么意思？不是刚刚 prefix 他告诉你这是对应我要装的位置，这个参数干这个的，那个参数干那个的。他这偷点懒，他告诉你大哥你直接上官网看吧，这个倒偷懒。那可以怎么着呢？也可以这样啊，
一般会有一个杠杠 help。哎，你看这个，杠杠 help 里边也有，点杠 config 这里边也有，就是什么，这些参数，你编译的时候要加这些参数啊，你怎么弄？你不是 prefix， 他告诉你这是 path 路径，设置 set installation prefix， 设置你安装，在安装之前设置安装路径。有同学说，老师你别闹了，这全英文的我哪看得懂啊？你看，你可以上百度嘛，是不是？你可以百度一下不就完了吗？比如说 ngx 啊，但是注意啊，编译安装麻烦在哪儿？就是你一定得输版本号，比如刚才咱们看最新的是多少？ 1.9， 那就输 1.9。 哎呀，参数，哎，还能参数配出来吗？就是说它在不同的，比如在6上和7上的参数不一样，名字什么都不一样，你这个 1.6 的 1.7 的 1.8 的这参数什么的都不一样，你可以查出来。但是麻烦在哪儿呢？就是每一个版本啊可能都不一样， 1.6 1.7 1.8 可能都不一样。这就是为什么咱们说它不如红帽的东西好啊，红帽也不愿意讲这个，你在外边听课可能一般讲安装不愿意讲这个，为什么讲不出东西来，讲不出彩来，而且还很容易犯错啊，很麻烦啊，这些东西咱们中国人使用习惯又不一样，所以说这个是编译安装最讨厌的。而且你编译安装一般呢，它跟你这个平台，比如说6上你必须得装这个，这是什么呢？它的一些环境啊，你不装这个它直接编译都不让你装。你要想装这个你必须先把它的环境装上，就相当于说你玩游戏，你必须先得装个什么 DirectX，现在装个什么点 net 3.5 点什么 from 什么什么那玩意儿，对吧？啊，这个装完了，你再点杠 config， 这叫编译。编译的时候，这些参数哪个有用，哪个没用，这个倒是有的时候企业会告诉你，我要加在哪个模块，然后你对应的你去查这个模块杠杠，这前面这个参数这对应的是哪个？比如说我要让它支持什么什么功能，开哪个模块，什么要。debug 调试的，我得允许 debug 日志记日志，我得开这个参数，这些倒是可以查，稍微经验足点的工程师，你看他开始编译了，编译的时候他就告诉你说，哎，这个找着了，这个找着了，他要看哪个没找着可就麻烦了。你这么着看出来是都成功，为什么？是我做的笔记肯定没问题啊，我这都是测试过很多遍的。编译完了之后要 make 是什么呢？就是测试，假装测试安一下，看看如果测试安装的时候有没有毛病。如果 make 执行完了说没报错，你才能干嘛呢？ make install 真正的往上装。其实编译安装最麻烦的就是在 make 过程中啊，你看它用了 seed 什么替换一些东西，它如果真是发现哪些毛病报错了之后很麻烦。为什么？咱们中国人看英文费劲，那你可能说，那你说我可以接着百度啊，也可以啊。其实这些环境每个包对应哪个，我在真正做的时候也是经过这些测试啊。它这种编译安装就麻烦在这儿，你真正编译测试完了，编译 config 那是编译 make 测试，然后 make install 安装，这 OK 了啊。那么在企业里有的时候说我们不愿意这么去做，就是你看我这光安装写这么多，底下还有这一堆实验，到运维几个这么多，这课怎么讲？所以真正在企业里一般不这么干，一般怎么干啊？一般这么干，我还一个快照啊。我们真正这个讲编译，真要想好好弄弄，在什么时候讲啊？学完了 CE， 讲完了 Shell 编程，咱们讲讲一键安装。在企业里好多都是把它写成脚本，你这么着夸一摁回车，直接也能装上。但是如果没有讲 Shell 脚本之前，我就给你讲这个，你听完了绝对，你要说你能听懂，瞎掰，绝对听不懂。我看我这里边有没有写的一键安装的脚本 ，ngx 的啊。MySQL 的 ngx 还真有，我看看啊，就这仨文件，这是我自己写的啊，网上有更写的更好的，你看，就这程序啊，就这程序，直接点杠 ngx 点 sh 回车，啪，它自动执行所有的过程，判断你的root 用户权限啊。你现在里边存不存在这程序啊，里边要加很多的判断条件，包括这种，然后就是命令罗列，最后啪啪啪，最后 ngx 就全装完了。在企业里真正玩编译安装是这么玩，但是你现在这个 CIC 阶段，你说编译安装，我建议啊，
你知道有这么回事儿，你知道企业里的确也在用就行了啊。真正你后期你说你怎么玩，那是后边的事儿。你最好是学完了这个，你看它啪啪啪，最后 OK 全 OK 了，而且这个一键安装做到最后 service ngx restart 全都 OK 了啊，连那个 init 启动脚本什么全做完了啊。这是咱们说这个叫编译安装啊，你现在阶段知道有这么回事儿，你知道它很麻烦，但是你知道企业里可以用，都是用这种写脚本的方式来实现的就够了啊。这是 CIC 阶段咱们对它要求啊。真正咱们还是那句话，就是讲这个技术没有说一周两周就学完了就特别精通的，不可能，一步一步来啊。包括你用德办的系统，它有的还是用什么 DEB 的包，用 APT 盖的什么怎么去装，什么 BTKT 的怎么去弄，这都是慢慢来的事儿啊。